位伙伴大家好，那我是来自高雄市新上国小的黄如玉。那刚刚有看到曾老师讲的用7697的这样的一个档次来做也是物联网的一个应用。那你会说那就是DeFi 版跟7697，那为什么会用 DeFi 版因为我没有联发科没有来赞助我，所以我没得玩，我只好玩这个啦。好，那其实刚刚看了之后，你会发现那个我等一下讲的可能很多，其实跟曾老师很像，只是用不同的板子。所以你只要把它的7697改成我这个 DeFi 这样就可以了好，那当然还是有一些差别。那我这边大概做了几个它的一个应用，这块板子的一个应用。好，那大概第一个先针对如果我们说天黑了请开灯嘛，然后天气热了就把电扇打开嘛，这个大家最常用的。那甚至现在可能比较流行的，夏天的时候在外面要回家之前先把家里面的冷气打开这个大概就是第一个的应用。好，那第二个就是做室内温度监控的一个系统。好，那当然我们这边有用到一个平台，就是那个 SynSpeak 这样的一个平台那这个平台就可以直接去收集我们的室内的温度湿度。好，那第三个就是做一个简易的一个保全系统。那这边我所使用的叫做一个 IFTTT 那 IFTTT 就是第一个 T 就是历史Then Date 如果怎样的时候第一个被触发之后要做怎样的事大概就是 IFTTT 那在最后再做一个远端电器的操控。那这边所使用叫做一个 MQTT MQTT 这样的一个功能好，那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男主角，就是我们的那个 DeFi 那其实今天应该大家一起讲到7697，然后讲到ESP8266，好像都没听到这个 DeFi 那其实它应该也算是ESP8266 里面的一个家族成员那它其实是用到了 ESP-12F 这样的一个模组所以他们就是可以提供上网那我们讲过物联网就是透过上网来做一些需求那如果大家比较熟悉的应该是这个 Node MCU 那其实 Node MCU 就相当于只有那个866这一块的一个部分那这边我使用它我觉得很便利的地方就是它已经把很多元件像我这边要有 LED 灯的一个元件要有按键的一个部分那感测器的部分可能有光明电阻有那个红外线DHT 的DHT 11温湿度的一个感应器，这些它都已经结合在一起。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继电器继电器它也把它整合在一起那其他的大概我上面所列的就是我们一般比较常用的一些东西。那这一块其实是应该是大陆制的。那我在大概是在2年前，其实刚刚有讲到 WFD 我这边要推荐一下，因为我就是去上蒋老师的一个课的时候，发现有这一块板子所以我就把它做一个应用。那接下来刚刚曾老师有讲到他的什么 Demo 的那我这边也是有一个那个 Moto Demo Moto Demo 那这一个是他们最近其实我不是本科系，所以你看到我其实不大会写那个 Demo 的文字的那个程式其实我不大会写。那刚好 Moto Demo 他们其实有推了就是适合视觉化的积木式的程式语言那就利用这个程式语言，所以就是跟我们在学 Scratch 或是学 Maple 的方式一样，就是利用积木堆叠来拉程式所以这个部分真的也要蛮感谢那个惠手科技那它就是它有支援的很多元件跟感应器大概刚刚曾老师所讲到它也大概都有支援。那更好的部分是我上次需要用到遥控器的一个模组的时候我就跟他们讲说能不能帮我建设，因为我不知道有老师会写机我们不会就直接请他们帮我们做这些功能加上去，所以整个蛮简单好用，所以其实是针对蛮适合国中小来做的
好，那刚刚讲到天黑请开灯，还有天热请开电扇，因为本身刚好没有讲到光明电阻嘛，那已经有光明电阻，所以它就是有光明电阻这样的一个功能在上面。那另外 DHT11 的温湿度的一个感应器嘛，温湿度的一个感应器。啊，那另外因为这边小小的感应器，如何来让电灯、电扇或是冷气让它有动？其实我这边啊能够启动，我这边就做了一个继电器的一个延长线。啊，那这个继电器的延长线，你可以把它看成是一个小米的一个智能插座啊，智能插座。那其实继电器一个，它其实就相当于是一个开关啊，所以你。我这边有用了一个成语哈，体无能撼树，就是用小小的一个能量给它，它可以做很大，像室电的电扇啊、冷气啊，冷气刚刚有讲到一个，它是有红外线的遥控器哈，红外线的一个遥控器。那透过这样，它本身就变成一个插智能的一个插座了。好，那这边接下来就是它刚刚我讲到，它可以用红外线的一个功能。红外线遥控，所以红外线遥控在那个 Motorola 里面的一个尝试就是这么简单，就可以啊，你需要按下去做哪一个动作啊，那就可以做这样的一个动作。好，那长距离的，刚刚短距离是用遥控器的部分啊，红外线遥控器。那长距离的，我们就可以使用网际网路啊。那刚刚讲过它的一个强项啊 ，ESP8 的强项就是能够去上网啊，所以它的一个强项的部分。那如何让我们这一块板子能够上网？程式就这么简单而已嘛，程式就这么简单。就上面这一句，下面是我要让它看到闪的五次灯，代表它现在有连上，所以程式就上面这样而已嘛。所以对于操作上其实是蛮方便的。好，那刚刚讲到温湿度计的一个温湿度的一个控制，就是用到 SingSpeaker。那 SingSpeaker 就可以到最后有这样你可以去做现场的一些监控嘛，现场的一些监控。啊，那它的程式也是这样一句而已啊，这样一句而已。好，那另外我刚刚有讲到啊，它可以做一个保全系统啊，做一个保全系统。那像我这边所运用叫 IFTTT， 那刚刚有讲过，如果我这边的一个程式写好之后，啊，假如我这边的感应器有另外做一个可能类似像。我们常用的被动式的红外线感应器，就是说有人经过的时候，它可能感应到，那它就会传带给我，类似像这样。所以你可以把它放在，把这个设备很简单的放在你家里面，然后你就发现，如果有人经过的时候，它就会传带给你，类似像这样的方式。那最后讲到一个，就是可以控制远端的一个电器啊，控制远端的，没关系，有时间到了哈。来，那个 MQTT 的一个应用，就是我在我的手机上面啊，这个是我的手机的一个 APP， 是 MQTT 的一个 APP， 然后它是一个发布者。那中间我是用这一个 IoT Escape 这样的一个网站当一个那个代理，也就是说跟我们做订阅跟它是一个发布啊，我这边发布。那我这边的我的那个就会有感应到，就会有感应到，所以我就可以从远端来对我家的一个电器做控制。好，那大概针对这几个部分。好，那等一下我的摊位，虽然我没有做很多的一个，就是很简单的一个示范而已啊，大家有兴趣也可以到然后看一下。好，那我就先报告到这边，谢谢大家。